他们打完麻将啊，现在又要全部走了。一米阿姨他们也要回家，老妈她说也要回家。然后我现在就继续把我们的车收了，然后送她回去。事儿今天是办不成了，明天我们再去办吧。今天的话就先把老妈送回去。这2天老妈都是睡的雪蓉姐他们的车。好了，我们全部都收拾好了，准备回家。吃药了没有？他吃那个吃的太多了。拿吃药。那我就走了。啊，慢点。这就说我回去了。好嘞。该回家了，这么多天了。哎呀，欢迎。哎呀，在这里再见了。哎，还笑嘞。哎呀，要抱啊？要抱吗？这么神奇的吗？虚晃我就对，虚晃我。我先走了。活好人，你看对。伯伯带走。再见，拜拜。拜拜嘛，拜拜。好，那我们就去就回。我们看一下，带什么好吃的回来。啊，又要带好吃的吗？对呀。不用了。好了，我们全部都准备好了。发动大白，我们回家了。回家，一会儿还得回来。我们走了啊，拜拜，走了。好，送妈妈回来呢，就顺道先在这个惠城这边买点蛋糕，买个这个早上大家都能吃。这个可以啊。这个你是自己的付钱是吧？来，要哪一个？要哪一个？就要这个嘛。要这个。上下夹，上下夹的。不行，吃小的。可以。你上吃这个还挺好吃。是吧？还没打过啊？买条这个鸡蛋糕给姐吃吧。可以啊。买吧。吐司。哎呀，没有我想吃的三明治了。这儿，哎，那不是吗？没有，那个不是那个，那种三明治不好吃。就买这个吧。三明治。我们再买个这个番羊。可以啊。番羊。这一不只有非常好，一不只有非常好。然后一打开就三明治。我给你快手吧，关键。可以好。好，你要先给它赶出来。好，出来了。好了，我们买了这么多，这就够我们这2天吃的了。给他们带一点我们这边的特色的东西，冰粉。全都是绿的。然后给他们一人带一碗。我们满载而归，现在给大家投食去，走着回去了。我们又回来了，投食。哎，嘿嘿，买多了。坤哥他们好像走了，那个卖咖啡的那个小伙也走了啊，对，他们带了2盒，没事，我多吃2盒。但今天这边就空了好多了，该走的都走了。哦，熄火。走着，哎呦，
你们在干啥呢？你们在干啥呢？看电影。来，拿来，给他们拿过去。你再把这蛋糕拿进去吧。蛋糕啊。哎，来吃冰粉，粉，我靠，漏水了吗？漏汤了。面包房买。来吧。明天早点吃了，咱明天早上。刚刚和肉哥又买了一大堆。这个明天早上咱们啥东西当中？涛哥也买了一堆面包。哦，没什么东西，我买的就几乎包圆。我们也买了面包。肉哥在了，在下雨了。哎呀，你乖姑娘。来来，不吃了，我有刚才吃了一碗面。不是，姐本来想吃这个是甜品，这个不是主食。喜欢肉肉夫妻的话，点关注，强烈推荐，评论转发。来吧，来吃，尝尝。肉哥蛋挞没拿过来吗？这里没呢，没呢。我也买了5个。他那就剩3个了。这个，我就你去拿吧，你去拿一下。我去拿吧。那个蛋挞可以，那个蛋挞是我们这儿品牌的这个。明喜。那我就还有点地儿能。绿豆冰粉儿。它本来还有那个，你不是不吃吗？那个叫什么？甜品嘛，没事。珍珠。刚才我们在上面就发现了剧烈的抖动，然后这边这个气囊应该出问题了。刚刚打着火的时候，不是打着火的时候，就是领钥匙那一下子，它这个气囊发生了嘣的一下子爆裂。这边突然晃了一下，然后你看这边的这个轮子啊，出来之后，这个轮子这个位置，只剩3指了，就是证明这个箱体已经下来的很多了，明显下来了。然后那边的话有1拳，正常的话它是有1拳，看到没有？1拳都还要多，那边的话只有3指，到这个位置，差那么多。然后现在。气囊上面显示是只有5个气，这是这边不到5个气都，不到5个气。它应该是正常的，因为停了1周多，它现在还有4个压，然后没有提示有那什么。就看来这个车，我们先冲看。如果说起来了之后没啥事儿，那么就证明这个车的话要经常性的打火充气，就不能停，不能停太久。我先看看我的支腿吧，我的天。先看看支腿，这腿还能支起来不？已经歪了。那这不行啊，这个支腿已经干坏了。支腿已经坏了，刚才那个彻底坏了。干坏了吗？这不，我去。已经歪了。那不一定是气囊的问题，可能就是它的问题。是它的问题，那气囊也没干活呀。对不对？气囊不干活，这才把它给整坏了呀。这咱都没使多大劲。从这个侧面，我从这儿已经非常明显了，侧面来就能看得很清楚了，就彻底的歪了，看到没有？整个都完蛋了。这个地方已经裂了，看看，这个地方已经裂了。仓收了，支腿干废了，看。那把它收了。电筒照一照，照这儿。来，照这儿。我去，有蜘蛛啊！那要是把这个起来了，那要是把这个仓给收了的话，现在3指有4指了，现在这个距离有4指了，起来了，慢慢起来啊。好嘞。那这样来说的话，如果把仓收了，他连餐车他都赔不上了。我的天哪，这玩意儿谁赔我呀？我的天！来，咱们看，希望这个还能收进去。收啥呀？收不上去了，收不上来了，真收不上来了。你这是，他这儿已经给变形了，对。可以，
使劲，使劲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使劲。可以了，不行，麻了，我手麻了都。可以了，这样就行了。就这样就行了。到时候去，回北京咱把它拆了就行了。我的天哪！能收就给它收上去，用不了。收不上去了，手都麻了。我这儿，它这儿，主要是这儿卡着呢。起来让过来。来，我来试一下。手都麻了。差不多了，够了，这么高可以了。这边，来看这边现在也有一圈了，看到没有？已经起来了，起来完了之后，它一会儿熄火，我们到时候再看看它那个气还会不会瞬间降下来，测试一下。